我告诉你啊，你要是再不下来的话，我就会把你变成一只光秃秃的鹅。你是不是害怕了？我知道你害怕了，你你给我下来。行，那就罚款。带陌生鹅回家，罚款五千。啊。弄脏浴室，<我>五千。现在还在上面不下来，你觉得我应该罚你多少？那，我想办法，我立刻想办法，我想办法，我想办法。 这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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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来我来。下来，站去。 先帮你，石总，没关系，我可以。离我远点儿。我鸟啊！你乖啊！你让石总把你抓下来，然后你就会，你就……闭嘴。嗯。 我今天就要见到十一，我可不可以要一点十一的东西？村、啊、民，村民，村、啊、民，这个口琴，口琴是十一送我的。 哎呀，没想到这个鹅破坏力那么强，唉，我鸟，现在这鹅证物证俱在，你还有什么好说的？大人，我也不知道，我真的不知道是谁做的。哈。你还太年轻了，我跟你说，在这个世界上有一种东西叫做脱毛膏。 将这个东西轻轻地在你的羽毛上滴上，你身上的羽毛就会一片一片地脱落，然后变成一只光秃秃的鸡。怎么样，怕了吧？是石茂，是石茂指使我的。石、啊、茂，皇天不负苦心人，我终于找到了元凶。说，你有什么话要说的吗？怎么可能是我？我会干那么无聊的事吗？肯定是他自己越狱了。 是你吧？哎，我娘我娘，你知道这个口琴对我来说有多重要吗？这可是十一的口琴啊！切，脑残粉。这是十一珍贵的东西，那我们做人呢，还是作恶呢，都要怀着一颗感恩的心嘛。那你。 罚你不许吃东西。啊，怎么办？哎，娜娜，下午开会的文件准备了吗？石总，起色不错呀，唇红齿白的，做保养了。说正事儿。啊。